新榜样，有酒无味势不可挡。欢迎各位，这里是安徽卫视大型才艺竞艺节目势不可挡，欢迎大家。希望我们都欢迎所有那些有才华有梦想的人来到这个舞台上，去展现你们的才华，去实现你们的梦想。每一期最终胜出的那位选手呢，将会获得栏目组提供的10000元爱心基金。首先为大家介绍一下今天跟我们见证全民才艺新榜样的三位明星评审，我们欢迎董浩老师，欢迎周群老师，我们欢迎潘长江老师。当然在三位身后就坐的是我们100名大众评审，来自于不同的行业，从事不同的工作，每一票都会决定今天晚上选手的命运，欢迎你们。那电视机前收看我们节目的各位朋友，不要忘记了通过海豚互动平台参与我们的竞猜互动，可以为自己赢取话费、平板电脑，还有我们的终极大奖就是 iPhone 4S 手机。如何下载和安装海豚互动平台的这个方式就在我们的屏幕下方。现在节目马上开始。势不可挡节目规则全新升级，每位选手都将拥有100秒的表演时间，面对100位观众评委的挑剔投票，他们的才艺与梦想必须要打动超过50位的观众评委，否则将面临这样的惩罚。而选手要想晋级第二轮参与冠军之战，冲击万元爱心基金，还必须要获得现场3位评委至少2票的认可。不能通过，我让你通过。董浩老师不厚道啊，谁能一出场便势不可挡，让我们拭目以待。准备好，欢迎我们今天的第一位选手，请看大屏幕，掌声欢迎宋宋。这个外形会让我们联想起一个人，这边人又 hold 不住了，来跟我们所有的观众打个招呼，宋宋。啊，大家好，我是宋宋，来自湖北，啊，非常高兴可以参加势不可挡的比赛，谢谢。有人说过你很像杨钰莹，对不对？嗯，从小到大很多很多无数个人，就是一般就是不认识我的见第一面应该都会提到杨钰莹。那你唱歌的风格跟她也差不多了，像吗？那大家一会儿可以听一下吧。我不要一会儿，我们就现在听了。对啊，对，杨钰莹太多经典的歌曲了。心雨，心雨，那心雨是对唱的，要不心雨哪位可以跟他对唱吗？你董老师举手了。我的思念是不可触摸的。为什么总在那些飘逸的日子，深深地把你想起？非要扯断我的心是裂的情，你微笑真心。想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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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后一次想你，因为明天我将成为别人的新娘，让我最后一次想你。赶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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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选择惩罚方式，对对对对对，来，我们有请宋宋选择一下惩罚方式，请选择。火焰，来，我们欢迎宋宋。
接下来属于宋宋的100秒表演时间。宋宋，你已经通过了我们百名大众评审了，到底宋宋能不能够进入第二轮呢？我觉得不尽人意，让我有点小失所望，但是我想再给你一次机会，让我期待下一轮你有更好的表现。我给你的是通过，谢谢，一票通过。应该说我看到的这么多人当中，你的形象和声音已经比较接近和吻合了，所以我很期待看一看下轮会怎么样。通过，谢谢谢谢。好了，两票通过，所以董浩老师不用挠头了，通过，谢谢董浩老师。好，恭喜宋宋全票通过，可以顺利晋级第二轮。好，我们接下来欢迎下一位选手，他是谁？请看大屏幕。688组合，榴莲出击了，来哦！不对，现在是一名行政民警。他叫蒲朝雄，是一名巡警。他叫赖烈，是一名交通警察。我们都来自邛崃市公安局，和热爱我们的工作一样，我们同样也热爱音乐。可能警察在别人眼里头平时都有点古板，其实在我们闲暇的时候也有轻松快乐的一面。今天来参加四部扩档，就是要展现我们80后人民警察不一样的风采。邛崃警察四部扩档，掌声欢迎688组合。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刘静，现在是邛崃市公安局的一名刑侦民警。我叫赖丽，是邛崃市公安局交通警察大队的一名交警。交警。我叫蒲少雄，我是来自邛崃市公安局刑警大队，我是一名特巡警。特巡警是做什么工作？是这样的，比如说特警和巡警现在是一家，然后我们特巡警的工作范畴呢，就是那个街面上的巡逻，有我们这样的着装巡逻。中间这位衣服我们都熟，这个我们常打交道，经常跟我敬礼，我说别敬礼别敬礼。不是，人为什么老跟你敬礼啊？就是那个，就是我在路面上表现得太突出了。就老给我敬礼。一般交警会怎么样跟那个就是驾驶的人员说这些？首先是指挥他停靠边停车嘛，就先这样。靠边停车，然后呢，上去以后敬个礼，然后驾驶员同志，请你出示你的驾驶证和行驶证。这个时候是不会告诉你，你有问题的。看完以后，然后，同志，你这个在车流里随便的变道，你的技术很好，但是对别的车辆造成了影响。哎呀，警察叔叔讨厌了，人家在开车嘛。哎呀，真是的。要不然这样吧，要不然。要不然这一次就警告你啊，真的。但是下不为例。警察叔叔，我忘了补充了，我儿子是潘长江啊。你们这一家够乱的，姓都换着。你看，就是这，你要如果违法了，你不遵守交通规则，你爹是潘长江也不好使。为什么叫688组合？这个名字一出来，大家都有点好奇。那个688组合是源于我们公安局的地址，我们公安局是四川省邛崃市临邛镇司马大道688号。那你们这个是三个人是完全靠声音，还是说有乐器？就是我们这次来就是那个表演说唱。哎呦，了不起了！谢楠，我看你怎么办？你敢说要惩罚警察吗？我在路上，这个时候不报仇啥时候报啊？我就说我在路上，我怂，我不敢，但是我在这儿，我敢。来，我就要交警学。好，请选择。火
焰这个惩罚。我们有请六八八组合上台。大家好，大家好。接下来属于六八八组合的100秒表演时间开始。经济维护交通秩序就是人民交警，工作中心就是保障人民出行，心中的信心就是我们这样下定，保障交通安全我们不怕风吹雨淋，执行特殊警情警种就是我们特警，重大案情危险处境都有我们身影，接骨中战训造就精英，我们时刻准备为民献出自己生命，对抗灾害总有我们人民武警，抢救灾民总是看到我们激情，在火场中前行，在洪水中拼命，人民呼喊声音就是我们的命令。恭喜六八八组合通过了我们百名大众评审，三位意见到底是通过还是不通过？潘老师，啊，我想问一下，这个说唱是谁写的？这个是我写的。我觉得你挺有才的。像这样的，我觉得这种说唱我还是第一次见到，而且他能够把他们工作的那种状态融入到这个说唱里头，挺好的，我觉得气质挺好的，但是我觉得表演可能略微僵硬了一些，把你们交警那种动作也用这种说唱的形式给它表现出来，这里头有但是太少，你们回去编排一下子更好的，再一次重返势不可挡的舞台，所以说我这票给你们的是不能通过。好，这是潘老师的一票。我在这儿想鼓励你们一下，我通过，现在别拦我，别拦我，通过。好，董浩老师，我觉得还是有待提高。再加把劲儿，以后欢迎再来。谢谢。好，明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我们也很遗憾，六八八组合没有办法进入第二轮。谢谢六八八组合，谢谢你们。谢谢大家，谢谢。凶器，加油！加油！你们真的很棒，加油！让我们欢迎下一组选手，请看大屏幕。我们欢迎陈昭良亲子舞团。哇！哇！哇！哎，这个阵容真是，赶紧先给我们介绍一下。大家好，大家好，我们是陈昭良亲子舞团。你们是一家三口吗？对，是我内人，我小孩子。您内人是太太啊？太太，对。所以您就是这个舞团的带头人，一家之主。好有气势哦，说自己是一家之主。你们家这个舞团，你先介绍一下，你们跳什么舞？我们跳肚皮舞。我老婆其实本来就是我的学生。哦。所以您是肚皮舞跳的最好的那一位。哦，我是台湾第一位跳肚皮舞的男老师。哦。而且他。我跟你讲，他非常忙，而且很厉害，好像之前一直就是在台湾那边就是做各种肚皮舞大赛的评委啊，是不是？是是是。如果老婆跟你学跳舞的话，你敢对她凶吗？一开始还没有对她产生爱意的时候，对她很凶。一旦产生爱意之后，就温驯如鼠。谁温驯如鼠？我温驯如鼠。都
刚才还说自己一家之主，原来是一家之鼠。一家之鼠是我，对对对，结婚之后是一家之鼠。哎，我问一下，撒谎吧？啊，婚前都很客气，婚后就不客气了。这是中，这就是男人，这是中华民族所有男人的象征。看见了吧？看见了吧？但是我相信咱们妻子是有这个掌控权的，对不对？我觉得你应该有办法对付他吧。好像没什么办法。哎，你为什么要学肚皮舞？要跟他学肚皮舞？其实我以前是待百货业的。百货业？对，我以前是那个电梯小姐。哦。对。是他到我们公司来，就是当编舞老师，然后就这样，然后就上电梯，叮咚，然后电梯门一开，他进去以后，天哪，我的女神，是没有，他一进电梯说，因为那个他在开电梯嘛，他在那为电梯，电梯叮咚一开，就看一个先生，就把这个小褂撩这个。完了，小姐问那个先生上几楼啊？随便摁吧。他还没有介绍你家小朋友，叫什么？陈伟成。哦，陈伟成，给我看看你的小肚皮好不好？哎呦！好了，亲子舞团现场特别的热闹啊，所以待会儿要表演一家三口的肚皮舞，是不是？没错。那谁来选择一下惩罚方式呢？太太选，就是老婆了。老婆选，等一下，话说清楚，话说清楚。他来选，谁接受惩罚？当然是我。妈妈搁那边指儿子，谁接受惩罚？他指儿子。完了，那爸爸搁那边的，我接。得儿子。这就是中国男人的象征。好了，那来选择一下惩罚方式，请选择。哦。来，我们有请陈昭良亲子舞团，加油，小朋友！接下来属于陈昭良亲子舞团的100秒表演时间开始。好，我们恭喜通过100秒大众评审的考验。而且这个肚皮舞给人感觉很不一样啊，跟我们平时想象中的不同。对，是不是？你说谢楠，你说对了，他们把他们一家那种幸福、那种甜蜜、那种其乐融融的景象，通过这个舞蹈完整的体现出来。他们这肚皮舞以孩子为中心，咱不管，首先咱不管孩子跳得怎么样，但是他把他们家里那种团结的气氛，那种向上的那种感觉，完整的表现出来，我觉得非常非常欢乐。非常非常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好，来，请各位表态一下，到底他们能不能进入第二轮呢？因为我希望你这个家庭继续跳下去，欢乐下去，带给大家更多的欢喜。加油，通过！谢谢老师，谢谢。董浩老师，通过。好，谢谢，谢谢，谢谢老师，谢谢。毫无疑问，你们的表现。通过，好，谢谢。我们恭喜陈昭良亲子舞团。好，我们接下来欢迎下一位选手，请看大屏幕。有请王叶珂。先跟我们大家打个招呼。大家好，我叫王叶珂，来自贵州省的杜云毛尖茶之乡团山村，谢谢大家。哎，今天来到势不可挡是有什么特别的心愿吗？我的心愿就是为我女儿挣更多的钱，然后给她换一个新的耳蜗。换一个新的耳蜗的意思是？主要是我女儿嘛，从小就是因为药物造成的双耳严重的耳聋嘛，然后现在他呢，只有一个耳朵能听。然后我现在想给他挣更多的钱，再给他另外一只耳朵，给他，做上耳蜗。等到有一天我不在这个世界上的时候，希望他自己能够照顾好自己，希望他可以自力更生。
谢谢。就植入一个耳蜗要花很多钱啊，植入一个最少见的对十几万吧。所以你希望的是帮他再次听见这个世界，让他有能力以后的日子更多的自己照顾自己。对对。今天女儿来了吗？嗯，来了。来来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来，叫女儿来吧。很活泼的小姑娘嘛，而且十二岁个子好高哦。嗯。哦，你十二岁哈，阿姨好。阿姨好。你好。哦。你好。你好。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宋新月。宋新月是吗？对对。哎，那发音挺好的，我们可以听得清楚啊。啊。宋新月，你听过妈妈唱歌吗？听过妈妈唱歌吗？嗯，好听。现在，我觉得他可能是在读你的唇语，他听不太懂。我觉得他多少能够听懂一点，听到一点点。你现在为了要帮他挣钱来这个赚钱，能够买到一个新的耳蜗，做一个植入的手术，你都在做什么工作呢？啊，我一直在农村唱歌。在农村唱歌，对，就是那个红白喜事嘛。好啦，妈妈的哑巴，妈妈的哑巴。女儿这么可爱，心态这么好，我觉得是因为你教导得很好，所以你不要哭，你应该骄傲。今天要在舞台上表演一个什么样的才艺？给大家唱首歌，唱首歌。唱一首什么歌呢？唱一首《山歌好比春江水》。好，我们希望这首歌能够打动我们的大众评审，打动我们所有人。那我们节目的规则还是需要你选择一下惩罚的方式。可以，可以哈。来，那请在这边就位，请选择。陷阱。妈妈加油吧。嗯，好。来，我们掌声欢迎王叶珂。接下来属于王叶珂的100秒表演时间开始。我想问一下，孩子是多大的时候出现了耳朵上的问题呢？那个他在3个月的时候，然后那个一直拉肚子感冒，然后给村里的医生嘛，他那个清大美术那个针剂嘛打碎了，回家让他喝了。当时我不知道这个药会耳朵呢造成伤害，然后直到7个月大的时候才知道他喝这个药对耳朵不好，然后听觉细胞全部坏死。当时你们知道这个消息
后来采取了什么措施吗？对孩子？嗯，后来知道这个消息以后，给他配的助听器。当时，在孩子一岁的时候嘛，然后我老公他的爷爷和大伯嘛三个人，同时出了车祸，然后我们一家子。本来家境还是可以配置得起助听器的，然后出了这次车祸以后，三个男人同时倒下了，就没有能力买这个助听器了，等于当时是雪上加霜了。对了，就祸不单行嘛，人们说祸不单行，这两样非常大的打击呢，都就在那一两年之间就全部降临了嘛。所以这些年来，其实妈妈你一直为了孩子配上这个助听器，包括现在这个耳蜗，对，一直在忙碌辛苦。你刚刚说你是在村里很多红白喜事去唱是吗？啊，对的。那个费用高吗？一两百块钱吧，以前就几十块钱，现在嘛就是一个人一两百块钱。但是想为他买这样一个还是很难，杯水车薪。哦，对，慢慢来嘛，因为靠自己的能力嘛，去给他挣钱转钱，转到什么时候，只要我有一口气在，我就给他转，直到我还在，我就希望有一天能给他都坐上，让他能够听到世界上最美的声音，让他将来能够自力更生。妈妈在上面流眼泪的时候，看到孩子上来，但是可爱的孩子一直面露着笑容。我想这是妈妈给他的力量，在生活当中一定是把所有的笑脸都留给孩子了。对了，在他面前表现得特别坚强。我很少在他面前哭。加油，妈妈。嗯，谢谢。那当然，我们三位老师也要给一个通过还是不通过。其实我觉得面对这样一个伟大的母亲，而且她唱得真的好。通过，一定是通过。谢谢老师。希望你继续勇敢地做一个伟大的妈妈。通过，谢谢了。两票通过。王叶科，如果我让你通过了，是因为你在舞台上整体的表现，虽然不尽完美，但是你让我眼前为之一亮。我给你的是期待第二轮的表现，通过。好，谢谢老师，全票通过，我们恭喜王叶科顺利晋级了第二轮，加油。谢谢大家，谢谢，谢谢你们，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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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们一起欢迎下一位选手，请看大屏幕，张伟宏。我叫张伟宏，今年38岁，来自山东烟台莱阳，家开了个小饭馆，至今呢厨师跟老板由我一个人担任。我呢从小就喜欢唱歌，从7岁吧，就喜欢唱歌。有一次呢，有一个电视台让我去参加一个节目，不小心一参加，这就火了，是吧？就是在舞台上吧，我反应慢，他们听个茫然歌。这次呢，我来到了安徽卫视的视播课堂这个栏目呢，是为了让更多的人听到我的歌声。你好。你好，主持人。大家好。节奏太可爱了。你给大家介绍一下，你有什么外号？我叫茫然哥。是，我就觉得想起这个茫然这俩字。啊，他就是一头雾水就上去了的感觉。对，而且刚才你知道我们在介绍他，他在底下站着候场的时候，一直都是。啊，我干嘛来了？这哪儿来？就听的时候好像时空错乱了，我觉得他特别像失恋的那种感觉。哦。哦。你心情不好吗？好，来到这视频课堂这个栏目，您能笑一下吗，大哥？大哥能赏个笑脸吗？哎呀，好害羞，好腼腆的一笑。我以为群姐要说，大哥你要是不笑，我就给你笑一个。茫然哥，请选择惩罚方式，请选择。哎，火焰！火焰！有请张伟宏。
哎，你别看他胖，他身手不错哎。好，接下来属于张伟宏的一百秒表演时间开始。慢慢的听懂，静静的呼水来，绿绿的草原，这是我的家。觉得整体表现挺好的，你就你看你现在这个样子吧，就跟你唱歌的样子不一样，你现在就有点真的茫然歌，茫然是人家的特色，但是他一唱歌旋律起来，那马上就对，那个我觉得保持自己的风格，完了呢，从专业角度呢，唱歌从声音上啊，再稍微再加强锻炼一下，找一个乐那个声乐老师好好学一学啊，谢谢老师。茫然了。好，我们谢谢张伟宏，谢谢我们可爱的茫然哥，好可爱哟。好，我们接下来欢迎下一位选手，请看大屏幕，恐楼杂技。来，光正带小叶啊，上快点走。现场观众们，大家好。嗯，做个自我介绍。我叫黄长健。黄长健，您我们刚才短片里都看见了，孔伟，恐楼杂技的传人。对，因为我父亲也是我们这个非物质文化遗产传承人，恐楼村是个杂技之乡嘛，所以说要对得起这块牌子，我们要继续的往下练，一直这个把这门绝活要传下去。短片里面呈现的那个技术，很多人看了都哇，就觉得这不科学，你知道吗？这是古老的中国的一个传统艺术，对，很传统的。全国能耍的可能也不会超过20个吧。现在表演这门这个顶盖的不多了，所以说很少，不多了。好，今天这个舞台已经为你准备好了，我们也都特别想见识一下。这个刚才潘老师和董老师都说了，这是我们的一个传统的技艺。那表演之前还是要选择一下惩罚方式，谁来选？我来吧。谁惩罚呢？我，因为我是大哥。哎，我比你大。太爷们了。来，孔伟请就位，请选择。陷阱。来，我们有请恐楼杂技。接下来属于恐楼杂技的一百秒表演时间开始。
惊险了，我们掌声再次送给他们好不好？恭喜恐龙杂技顺利通过一百秒大众评审。好了，三位，给我们一个最终的决定，第二轮恐龙杂技能不能够进行？我觉得当之无愧，无话可说，通过。第二轮，周琴老师，理所当然的支持你们通过，谢谢。董浩老师，通过，全票通过，恭喜恐龙杂技晋级第二轮，我们掌声和欢呼送给他们。待会儿第二轮还有更精彩的表演，谢谢常健，谢谢孔伟，谢谢你们。让我们一起欢迎下一组选手，请看大屏幕。有请天津三宫舞蹈队。着装整齐啊！哎呀，大家好，我们来自天津三宫舞蹈队。看得出来，这是一支美女的队伍，是吧？其实我们的年龄平均年龄已经60岁了。平均年龄60岁。为什么叫三宫呢？对啊，因为我们是广场舞，各个广场舞跳舞，三宫的领导看上我们了。把我们的姐妹们哈集中起来，给我们那个提供场地。我听说他们这个舞蹈队在天津非常的厉害，他们号称就是引导广场舞的潮流，所有大家看到这广场舞，第一个跳的一定是他们，是吧？对，是。上舞台之前有一项工作必须得完成，选择惩罚方式，谁来选？您来选。我在队里最小嘛，所以受到什么惩罚方式我都来承担。对啊，姐妹们不害怕，姐妹们加油加油。好，来，那我们来选择一下惩罚方式，请选择。陷阱这样。陷阱可以吗？可以。来，有请天津三宫舞蹈队，加油。接下来属于天津三宫舞蹈队的100秒表演时间开始。恭喜天津三宫舞蹈队顺利通过百名大众评审。好，来，能不能通过第二轮，我们要听听看我们明星评审的点评和他们的决定了。真不错啊，从服装到整个这个心气儿上整整齐齐，利利落落的，是吧？而平均年龄60岁，真的不容易。我觉得这种啊，夕阳红，不服老，越活越带劲儿，越活越快乐的精神，值得提倡。太好了。那三位到底是通过还是不通过？我很期待你们第二轮的节目通过。我觉得今天整个给我们感觉精气神特别好，上台就是那4个字，眼前一亮。但是呢，在整个舞蹈的编排上，我个人觉得应该再下一点功夫，所以我这里先保守一下吧，暂时不通过，谢谢啊。好，决定权潘老师。因为毕竟我是势不可挡的铁面无私小包工，刚才从你们整体的表现，真的我没有看到让我感觉到为之一亮的东西，因此大姐们记住，我是爱你们的。但是艺术就是艺术，比赛就是比赛，所以说真对不起各位大姐，我深深给你们鞠上一躬，希望你们不要恨我，真的不能通过。不好意思，很遗憾没有办法晋级第二轮，但是这一轮已经让我们印象深刻了，谢谢你们，谢谢你们为这个舞台的付出，辛苦了。好了，下一位选手是谁？我们请看大屏幕。光明之家。
群小天使一样。按道理我应该站在他们中间，我是他们单位的，我是他们单位的，我跟你说。您是他们单位的。对对对对对，我哎呀激动，哎呀。都长个了，都长个了。我是他们的辅导员。哦，这是我的好朋友。申学冬是您的好朋友。刚才我特别高兴，刚才那拍那个 DV 后边那个图书室，就是我和宋总我们一块儿给他们建立的。而且现在这个校舍呀，他就到各家各户去化缘呢。现在可以欣慰的告诉大家，刚才漏了一下啊。已经挺漂亮了，校舍，我看那小楼盖的也挺漂亮。我给你们站脚助威，来，学冬你来介绍一下。今天很高兴能来到这个舞台，因为我们的孩子都是最棒的，希望能够得到你们的支持，能够给孩子们加油，谢谢你们。为什么当时要办一个这个光明之家？因为也很偶然，我们一开始是办自己的私立学校，在很偶然的一个过程当中，看一份报纸，因为看到有两个孩子，我当时给我的儿子念这个报纸的时候，自己就有点受不了。当时我就想，真的有这样的孩子吗？因为报纸上描述的可能是太惨了。第二天我们就开车去了那个孩子的家，看到之后一下子就被惊呆了，因为我是70年生人，我从小到大没看过那么苦的孩子。说当时我们就想，反正多养两个也没有什么压力，当时我们就把他领回来了。所以说从那时候开始，一点一点到现在就有100个孩子了。真的不得了，从两个孩子，现在上次我去还没有100个孩子，现在100个孩子，真的我们应该为他们加油鼓掌。今天孩子们有一个特别的礼物要给申爸，对不对？来，我们把礼物拿上来。申爸不知道啊，来告诉申爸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礼物呢？这是9张我们一起画的画，一人画了1张，里面写的都是关于感恩的内容，要送给申爸。咱们打开这个画册看一下啊。写着第一张，写着申爸我爱你，您的儿子张梦洁，举手。哦，梦洁。接下来这个也是天天开心快快乐，祝申爸生日快乐，您的女儿赵子玲。啊，赵子玲，这个特别可爱，这个谁写的？也是赵子玲写的，说全是爱啊，中间一颗星写的全是爱。每一张都是孩子们自己设计、自己写出来的，每一笔都是对申爸的爱。然后因为听说是申爸过生日，特别的一份礼物送给申爸，祝申爸生日快乐。我们把这份礼物留给申爸带回去慢慢的看好吗？今天光明之家来到我们现场，当然孩子们看穿得这么漂亮，是有节目要给大家来表演的。要表演什么节目？谁介绍一下呀？让世界充满爱。让世界充满爱。好，你们最爱的人是谁呀？申爸。你看当爸爸那个满足的笑容啊，真的。好了，
我们节目虽然有一个是说惩罚的环节，但是我觉得对着这些孩子们，对着这些天使，我可不可以要求有一个特权？导演，我们就不要让孩子们选择惩罚了，好吗？大家觉得可以吗？好，那可爱的孩子们走上舞台，让我们一起听你们唱歌，让我们跟申爸一起听你们唱歌，好不好？好，来，加油，加油，加油。接下来属于光明之家的100秒表演时间开始。轻轻地捧着你的脸，为你把眼泪擦干，祝贺喜永远我们一起到台上。我只想对申爸说几句，我觉得你是个世界上最善良的男人。这一点我们都应该向你去学习。同时，我也在这里的呼吁全社会的人，要向申爸学习，去关爱那些应该需要我们关怀的人。同时，你又是一个最应该满足的男人，因为你有这么多的子女。好了，那到这里，我们还是要一个表态，第二轮能不能够晋级？其实我们三个人的意见很统一，就觉得他们在这个舞台上不是来晋级的，对，不是来比赛的，而是来感谢所有曾经给过他们帮助、给过他们温暖的人，这样一种感恩的表达，这种情怀的。所以我觉得无所谓晋级。我觉得无所谓晋不晋级了，他们同时今天已经站在势不可挡的舞台了，向全国的所有的朋友们，让他们更多的去了解光明之家。了解这些孩子们，了解申爸，我觉得这已经 OK 了，很好了。今天特别的日子，我们这样好不好？我们也不说什么晋不晋级了，我们全场一起祝申爸生日快乐，可以吗？现场所有的朋友们，谢谢。来，申爸，生日快乐！谢谢申爸，再次谢谢申爸和可爱的孩子们，谢谢你们。第一轮比拼结束，共有四组选手成功晋级，他们是小杨、玉玲、宋宋、
会告诉你我有多贱，不要不过苗家母亲王艳珂，山歌好比春江水，做一个伟大的妈妈，通过飞天绝活恐龙杂技，无话可说，通过陈昭良亲子舞团，通过四组选手一个冠军名额，第二轮终极比拼精彩升级，谁将绝地突围，成为今天的全民才艺新榜样？势不可挡第二轮冠军之战马上开始。那这里是安徽卫视势不可挡的舞台，收看节目的同时也要提醒所有的观众朋友，参与我们海豚互动平台的竞猜活动，可以为自己赢取话费、平板电脑或者是我们的终极大奖 iPhone 4S 手机。第二轮要开始了，首先表演的这一位是气氛非常温馨可爱，带来不一样肚皮舞感觉的陈昭良亲子舞团。龙去蛇来，哎，这提前把新年都过上了。我问一下好了，因为我们这个节目如果胜出，获得我们全民才艺新榜样的称号是有爱心基金的嘛？如果有赢得这个爱心基金的话，请问陈先生，您打算做些什么呢？因为我们其实八年前那时候经济情形不是很好，那可能、就是、刚结婚的时候，对对对，那可能就是婚纱照，就是随便拍个几张当纪念。那如果说今天如果有这个机会可以夺得冠军的话，我希望能够邀他一起去哈尔滨赏雪，然后顺便带着白白的婚纱，我也穿着白白的西装，在白色的雪地上拍一个白色的婚纱照。当然还有我们两个小宝贝，小宝贝可以当花童，对不对？是的。不是，要是我要给他出主意，我觉得不这么利用这爱心基金。那他怎么用？怎么您说？买一部二层楼的电梯。他一敲门把电梯放下来，他说老婆大人我回来了，叮咚，完了他就得这么进去。你是看到这谢谢。哎呀，这太不一样了，跟刚才第一轮的表现完全不同。周群老师，你这个是哪一个民族的服饰呢？就是我们贵州苗族的。好像是不是你们在苗族会有一个特别隆重的这样一个聚会啊，或者过节的时候才会穿上？对，平时下地干活不能穿的。很漂亮，我觉得这个服装就特别吸引我们的眼光，而且刚才你用了另外一种方式来展现自己的歌喉，非常感谢，也特别希望你能够梦想成真，心愿实现。嗯，谢谢好妈妈。好、谢谢王艳珂，先休息一下好吗？谢谢。接下来要出场的是在第一轮的时候让我们所有人都哇觉得非常惊奇险的恐龙杂技。
谢谢超人，谢谢蜘蛛侠。特别想做一件特缺德的事儿，就是你等会儿，你等会儿站。解剖蜘蛛侠。跟我们说两句吧。大家好。哎，你说得出来哦。他现在很累，快把这个解开。对对对。哎呀。头发搞乱了。头发。你得看看头发还在不在，你现在不是头发乱不乱的问题。这就是大片儿，我们看出来了，潘老师。但我觉得你们这个基本功非常扎实，包括很有喜剧感，而且底下有个超人在那拖那杆哈。角色分配很合理，超人就是应该是这样子，这边拖的啊，哦，拖个汽车就更漂亮了，嗯，还不错，还不错，整体表现还是很完美，不错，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我们也希望这个表现能够让我们100位的大众评审留下一个深刻的印象。谢谢两位，谢谢两位精彩表演，休息一下啊。到现在为止，所有的表演都已经结束了，谁会是今天的全民才艺新榜样呢？我们稍后揭晓。收看的依然是安徽卫视的大型才艺竞技节目《势不可挡》，马上我们来揭晓今天的全民才艺新榜样了。我们的三位明星评审也已经来到了舞台上，跟我们共同见证这个时刻。首先，掌声有请所有进入第二轮的选手们。先要经历一个痛苦的选择，支持谁站到他的身边，告诉我们理由。我觉得非常残酷。嗯，到每当到这个环节的时候，我们仨都很纠结，对，都不好办，因为都不错，嗯。尤其今天有四组选手，但是你们只能从中选择三组。我先选择好。好，选择恐龙杂技，理由是。我觉得全世界的演员谁也没有杂技演员最辛苦，因为他们的付出是从娃娃开始一点一点付出，如果没有一个扎实的基本功，在舞台上分分秒秒都可能出危险。他们为了艺术，为了传承，他们不怕献出生命，在活跃在舞台上，我为他们这种精神所感动，所以说我选择他们。谢谢大家。周群老师做一个选择。哦，又把我剩下了。对。哇，我当然要支持我们这可爱的一家人，带给我们如此多欢笑和温馨的一家人了。特别感谢我们的小朋友今天帮助爸爸妈妈在这儿演出，如果只有爸爸妈妈略显单薄了一点，但是小朋友加进来之后就特别可爱。最主要还有一个私心，我想问一下那条龙在哪儿买的，好可爱啊。过年的时候也要跟宝宝一起舞龙，好漂亮哦！对，我们都是专门定做的，为了这个节目专门定做的。好好，加油啊！而且很不容易，因为我们棚一开始非常的冷，但是宝贝儿一直就是保持这样的一个着装，所以真不错，厉害，好。我这位置老是特别纠结，是吧？两位都是美女，确实，因为我也是一位孩子的父亲。虽然，站在我身边的这位来自都匀，首都的都，均匀的匀啊，他很不容易，从大山里走来，为了自己的孩子能够多听见一点声音，用尽了浑身的解数，不管他唱的怎么样，他努力了，真的他努力了，我支持你。现在三位评审呢已经做出了一个自己的选择，所以接下来的决定权就在我们百名大众评审的手中了。首先我们要为陈昭良亲子舞团来做一个投票，准备好，投票开始，时间到，投票结束。
经过我们的票数统计，陈张良亲子舞团获得的票数是72票，恭喜。我们要为杨钰莹的模仿者宋宋投票，准备好，投票开始。好，经过统计，宋宋的得票是29票。接下来我们要为恐楼杂技来进行投票，准备好，投票开始。哇哦，哎哎，呜呜，看看，哇，看看看看看看，特别拉票啊，这个是，看看，行了，差不多回来吧，回来吧，这有潘老师带就是挺好的啊。还有5秒钟左右的时间，时间到，投票结束。经过统计，恐楼杂技的票数是86票，恭喜。好，我们最后一位投票的对象是王叶珂，准备好，投票开始。我们真的希望用我们的微薄之力，使一个可爱的姑娘尽快的。时间到，投票结束。好，经过统计，王叶珂的得票是96票。当然，我们也是被他的故事所感动，再次请上所有的选手回到我们的舞台上，还有我们的亲友团。当然，我们要请王叶珂来到舞台的正中间。在这边呢，有我们节目组的1万元爱心基金，当然还有代表的全民才艺新榜样的爱心奖杯送给王叶珂。同样在这里感谢腾讯微博、腾讯视频、网易娱乐、搜狐视频、优酷网、土豆网、乐视网对于节目的大力支持。下周五晚9点10分，别忘了安徽卫视《势不可挡》，不见不散。我是势不可挡，最猛舞团降档，创立舞步引发全场惊吓。各国军团帅气登场，机智问答难住评委。无法想象，太厉害了。天津姑娘唯美记忆现身四座，更多精彩挑战尽在1月18日晚9点10分，势不可挡。